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大家好！欢迎大家一起来收看，跟着伦伦和彤彤一起听故事。今天要说的是童话故事《艾丽与神秘花园》。在遥远的王国里，有一个被茂密森林围绕的小镇，这个镇上住着一个小女孩，名叫艾丽。艾丽有一头金色的长发和一双好奇的大眼睛，她最喜欢的事情就是在森林里探险。艾丽天生就对这片神秘的森林抱有无穷的好奇心，即使是天气不佳的日子，她也会穿上斗篷，到森林边缘走走。艾丽的家与其他村民的房子相似，都是用木头搭建的温馨小屋。她和父母一起生活，每天都过着简单而幸福的日子。父亲是一位木匠，制作精美的家具和工具，而母亲则是一位裁缝，擅长缝制漂亮的衣服和家居布艺。艾丽自己在学校里也是一名优秀的学生，总是努力学习，但她最大的热情还是在那片神秘的森林中探险。有一天，艾丽听到村民们谈论一座隐藏在森林深处的神秘花园，据说那里每到夜晚，土地上就会绽放出无数闪耀着奇异光芒的梦幻花朵。这不是艾丽第一次听到关于神秘花园的传说，但这次村民说的特别详细，让艾丽的内心重新燃起了强烈的好奇心和探险的渴望。妈妈，可以给我讲讲神秘花园的故事吗？艾丽在晚饭后问道。当然可以，宝贝。母亲微笑着回答，开始讲述村民们口中的神秘花园。很久以前，我们村子里就流传着这样一个故事，在森林深处有一座神秘的花园，只有那些心灵纯净的孩子才能找到它。在夜晚，那里的土地会开满梦幻花朵，这些花朵会发出奇异的光芒，如星星般洒满整个花园。母亲顿了顿，继续说道，传说，只有当月亮高挂，心中充满希望和梦想的人才能找到花园的入口。进入花园的人会感受到无比的幸福，仿佛所有的烦恼都消失了。而这个花园也被认为是精灵们的居所，他们在那里守护着梦幻花朵。艾丽听得入迷，眼睛闪闪发亮，她的心中燃起了对这个神秘花园的向往。直觉告诉她，这趟寻找神秘花园的旅程会是一段奇妙的冒险。决心寻找神秘花园的艾丽开始准备她的探险之旅。她找出了最结实的靴子，将最爱的粉色斗篷披在身上，还在她的小背包里装上了水壶、一些点心、一个小手电筒和父亲给她做的一把小弯刀。她知道这次旅程可能会有些艰难，但她的好奇心和探险精神让她充满勇气。艾丽在清晨出发了。她穿过了茂密的树林，越过了一条清澈的小溪，沿途经历了许多奇妙的冒险。她遇见了各种各样的动物，它们成了她的朋友，帮助她引路。首先，她遇到了一只迷途的小鹿，那双惊恐的眼睛告诉艾丽，她需要帮助。小鹿，你是不是迷路了？艾丽温柔地问道。小鹿点了点头，然后在艾丽的引导下找到了回家的路。为了感谢艾丽的帮助，小鹿领着她来到一片开满野花的草地，并告诉她，寻找神秘花园的路上，你将遇到更多奇特的朋友，他们会帮助你找到通往花园的路。艾丽继续前行，她遇到了热情的松鼠，她给了她坚果作为礼物，告诉她这些坚果有助于保持精力。接着，她又遇到了一只勤快的小鼹鼠，它挖通了一条地下隧道，帮助艾丽跨过了一片难以穿越的沼泽。一天晚上，当艾丽在一块空地上制作她的小营地时，她听到了轻声的步伐声。她转过头，看见了一只聪明的小兔子。小兔子有一双明亮的眼睛和柔软的白色毛皮。你好，小兔子，你也是住在这片森林里吗？艾丽好奇地问。小兔子微微点头，说，我是这片森林的护卫。我听说你在寻找神秘花园，那是一个只有心灵纯净的孩子才能到达的地方。我能感受到你的勇气和善良，我可以帮助你。但要记住，只有在月亮高高挂在天空，心中充满希望和梦想之时，花园的入口才会显现。
艾丽感谢了小兔子，继续顺着他指引的方向前行。她心中满怀希望和梦想，暗自期望着能够成功找到那个神秘的花园。随着旅程的深入，艾丽历经了更多的挑战。她穿越了漆黑的树林，在那里遇见了一群音符鸟。这些鸟儿能够模仿各种美妙的音乐，它们用优美的旋律指引艾丽前进。她跟随音符鸟的歌声，来到一片充满奇异蘑菇的森林。这些蘑菇在月光的照耀下发出柔和的光芒，如同微笑的眼睛，照亮了艾丽的前行之路。然而，探索的过程中也不乏危险。有一次，她不小心闯进了一个沼泽陷阱，陷入了泥潭。在这时，她巧遇了当初帮助过的小鹿和小兔子。他们迅速地叫来了其他动物朋友们，用树枝和藤条将艾丽救了出来。艾丽深感自己并不是孤身一人，动物朋友们始终在她身边守护和陪伴。终于，经过几轮曲折的旅途和无数次的坚持，艾丽来到了一片令人平息的景色前。这是一个月圆之夜，明月高挂在天空，银色的月光洒在地面上。她感到了一种奇异的力量在空气中流动，是希望和梦想的力量在引导她。艾丽跟随着直觉，继续前行。就在这时，月光突然变得更加明亮，地面开始微微震动，前方的森林像是被某种神奇的力量驱动，树木自动分开，露出了通往神秘花园的道路。艾丽的心跳加快，但她毫不犹豫，踏入了那条月光洒满的小径。当她踏进花园的那一刻，眼前的景象让她屏住了呼吸，无数闪烁着彩色光芒的梦幻花朵铺满了地面，就像是繁星般照亮了整个夜空，每一片花瓣都在月光下闪闪发亮，如同精灵的微笑。艾丽沉浸在这样如梦似幻的景象中，不由得张开双臂，闭上双眼，感受这样一个神奇的地方。花园中央有一座闪烁柔和光芒的水晶泉，泉水清澈透明，散发着淡淡的香气。艾丽走进水边，用她的小手捧起一盆泉水，慢慢地喝了下去。她感到全身充满了力量和幸福，仿佛所有的烦恼和困难都已远去。水晶泉的奇异之水比她想象中的还要神奇，带来了前所未有的舒适感，就像心灵和身体都被完全浸润般的轻盈。就在她享受这片刻宁静时，花园中的花朵开始随着微风摇曳，发出细细的低语声。艾丽睁开眼睛，看到每一朵花都在闪烁着如星星般的光芒。这些光芒仿佛在告诉她，这个花园不仅是为了美丽和梦幻而存在，更是为了希望和梦想的人们而准备的。艾丽开始在花园中闲逛，探索每个角落。她发现花园里不仅有绚烂的花朵，还有许多奇特的动物，它们都以友好的姿态欢迎她。她看见了一只带着光芒的蝴蝶，在花间翩翩飞舞，还有一只穿着金色外套的甲虫，在叶片上缓缓移动。这里的一切都充满了魔力和生机。在花园的一端，艾丽找到了几个美丽的小亭子，里面摆放着舒适的座椅和小桌子。她在其中一个亭子里坐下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和美好。突然，一朵大而美丽的花朵出现在她的面前，花朵中发出了一个温柔的声音：艾丽，因为你的心灵纯净，你才能见到这美丽的花园。花朵开始说话了，请记住，无论你走到哪里，只要你保持希望和梦想，世界就会为你展现它最美好的一面。艾丽点点头，把这句话牢牢记在心里。她明白这个花园和这些花朵不仅是她眼前所见的美丽景象，还代表着她内心追求的希望和梦想。这段经历让她更加坚定了信念，只要心中充满希望和梦想，美好的一切就会如约而至。夜深了，艾丽知道自己必须要回家。她不舍得挥别这片充满魔法的花园，却也带着满满的幸福与收获。就在她离开前，那朵花再次开口，赠送给她一朵永不凋谢的梦幻花朵。这朵永不凋谢的花朵散发着柔和的光芒，仿佛一个会永远守护她的微小灯塔。艾丽小心翼翼地将花朵收好，
心中满怀感激和希望。回到家的路程相对轻松了许多，因为他的心已经被神秘花园的力量所充满。小兔子再一次出现，帮助艾莉顺利地回到了小镇。当艾莉踏进家门，她的父母感到十分惊讶，但也非常高兴看到她平安归来。艾莉将她的冒险经历一字不漏地告诉了父母，并把那朵永不凋谢的梦幻花朵展示给他们看。父母听得目瞪口呆，他们为艾莉的勇敢和纯真感到骄傲，也对神秘花园的故事有了更深的理解。从那天起，每当夜幕降临，艾莉都会轻轻闭上眼睛，梦见自己回到那个充满魔法的地方，与所有的朋友们一起欢笑。在她的梦境中，神秘花园的光芒引导着她，给她带来无尽的勇气和幸福。艾莉的故事在村里传开后，成为了所有孩子们心中的传奇。每个孩子都对这个神秘花园充满了期待和向往，他们也开始学会像艾莉一样，用善良和希望去面对生活中的每一天。而每到夜晚，艾莉的房间里总会亮起那朵永不凋谢的梦幻花朵的光芒，伴随她进入甜美的梦乡。那光芒不仅照亮了她的房间，也照亮了整个小镇，带给大家无尽的希望和梦想。艾莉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只要心中有爱，有希望，我们每个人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神秘花园，那里充满了无尽的希望、梦想和美好的可能性。这些美好的事物，如同那朵永不凋谢的梦幻花朵，将永远照亮我们的心灵，陪伴我们度过每一个美好的日子。各位小朋友们，你们喜欢这个故事吗？记得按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再分享给其他朋友知道哦。故事结束咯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欢迎各位下次继续收看。跟着伦伦和彤彤一起听故事，我们下次再见了。